看起来已经越来越完整的大巨蛋，是否跟远雄一度对外宣称10月就要试营运，如今宣告跳票？说10月要试营运，这个承诺是绝对确定跳票就对了啦。10月来讲的话，是确定会跳票了。那但至于是不是能在年底取得使用执照，这个是我们要求远雄要努力的目标了。市府大巨蛋筹备处副执行长谭嫣承诺跳票，因为远雄原先预计6月取得执照，10月试营运，如今看来办不到，也等于在柯文哲卸任前无望开幕，用途争议也持续延烧。还有66%全部都要做演唱会。你还觉得它是体育馆吗？大巨蛋原先规划是体育场馆，议员质疑现在被改为商业娱乐导向，未来是否只办演唱会？议会提出要求，未来大巨蛋用于运动体育竞技，至少要有一定比例。127条里面，大巨蛋办演唱会、办集会式的活动就是有问题。已经有要求他们要提高48场次，远雄不答应，你们怎么办？他们不答应，我们就不会核定，他们就没办法进行营运。原先规划的棒球博物馆可能转为商铺，也被议员诟病。针对大巨蛋先前停工5年，远雄向北市府请求国赔，诉讼和议约是否脱钩，至今毫无共识。实际去谈判的人跟柯市长、跟黄珊副市长讲法，对外的讲法又不一样。我们在谈契约的时候，一定会把国赔的事情一起来谈，希望他们能够放弃。大巨蛋再爆出争议连连，议会持续紧盯监督，就怕没谈好条件，最后落成使用，违背当初建造体育场馆的目的。参选驻军林凯君、黄大峰、侯彩虹台北报道。